我不能偷偷摸摸赵露思的直角肩天鹅颈太美了，我公开喝了 Puff Puff Set。每次介绍中国娱乐圈当红的新生代演员，1998年出生的赵露思一定会登上讨论榜。被称为流量小花的她，凭借传闻中的陈芊芊走红，随后出演了《让我们试试世界》《星光璀璨月亮出海》等热门剧集，最近还加入了新剧，躲不过偷偷摸摸拍戏，细腰接踵而至。她个性大不做作，虽然演技广受好评，但因为肉肉的身材，经常被黑粉攻击。一直在努力减肥，最近她终于瘦到了一个新高度。分享你的减肥套路，快来看看吧！不能再叫肉了，摆脱之前的肉肉身材。赵露思前阵子出席宝格丽中国活动，身穿贴身低胸长裙，露出直角肩和超美的锁骨线条。举手投足间，女人味十足，连女生都忍不住多看几眼，好美。自制便便套装。因为工作关系，经常外出拍戏，外出就餐容易出现饮食不均衡、便秘等问题。赵露思特地在小红书上拍了一段视频，分享了她即使在外面也会玩的泡芙餐，其实就是一杯蔬菜汁。准备的材料是香蕉1根、火龙果1盘、蓝莓1盘、酸奶1杯。把香蕉和火龙果切成块，扔进榨汁机，倒入酸奶和蓝莓，启动机器搅拌好吧。您可以打开饮料。吃起来酸酸甜甜的，很有饱腹感。小编推荐它作为早餐。健身运动姿势，运动真的可以改变一个人的身体。在传闻中的陈芊芊拍摄期间，被网友抨击的斜方肌肥大、脖子差点消失的赵露思，出演了《试一试世界》《星光灿烂》《月亮出海》等剧。1年后，人体明显变得纤细了，最大的亮点就是令人羡慕的直角肩，不仅锁骨更加明显，天鹅颈也是非常有魅力。我拍了视频分享，2部剧其实相隔至少1年。靠自己努力保持身材，拍传闻中的陈芊芊的时候，戏服其实挺厚重的，还让她穿，很容易弯腰驼背，所以陷阱看起来更厚。减肥后的赵露思真的是越来越好看了，整个人也更有自信了。喜欢赵露思的妞妞一起期待下一部新剧《偷偷摸摸》。泰国公共交通工具上突然出现面孔是怎么回事？中国女演员杨洋的脸出现在泰国出租车和其他车辆的侧面。这种不寻常的景象与泰国发生的现象相似，在曼谷，嘟嘟车经常提供不同城市地点之间的交通。泰国版的嘟嘟车以一种有趣的方式与现在的事物不同，嘟嘟车的后背露出了杨洋的俊脸。人们看到这一切，顿时对这个地方产生了好奇。一位粉丝显然是故意在一辆嘟嘟车的后座上贴了一张杨洋的照片。该活动旨在纪念这位中国演员于2022年9月9日的生日。为了庆祝他的生日，杨洋准备了一辆装饰着横幅的嘟嘟车。庆祝活动于推特账号地址符 for Yang Yang Only 地址符写道，他们将花1个月的时间游览曼谷。杨洋粉丝显然很喜欢这张海报，一张脸海报将出现在下个月的嘟嘟车上。这位31岁的偶像在这个场合受到了表彰，因为他正在庆祝自己的生日。明年，创作者希望扩大该项目的规模，尽管它的规模很小，因为它是个人的。我希望曼谷有人看到这个节目，我想看节目中的照片。9月鼓励大家善待杨洋，地址符 for Yang Yang 地址符的粉丝只承诺在明年的海报中添加更多的嘟嘟车。粉丝们以完全的忠诚证明了他们对偶像的承诺。一位杨洋粉丝帮我制作了一张感谢横幅图片，特别感谢他，感谢大家聆听他的第1个最终项目陈述。如果你发现有改进的空间，请联系我。由于杨洋在中国的知名度，粉丝们蜂拥而至。自从和迪丽热巴一起出演华语电视剧《你是我的荣耀》后，杨洋的人气急剧上升。电视剧《你是我的荣耀》讲述了航天工程师与中国名人的浪漫故事。杨洋在话剧《你是我的荣耀》中饰演于途，迪丽热巴在同一部电影中饰演乔晶晶。2021年的节目《你是我的荣耀》以迪丽热巴和杨洋的演技吸引了观众。这2位当红艺人有着同样美丽的外表。杨洋最近开始拍摄电影《中国援军明日来袭》，这部26集的华语剧集将于2024年首播。杨洋与李光洁、于和伟、王劲松、尹芳、万茜一起出演《明日增援》。
刘和平写了剧本，张扬导演了中国话剧《明日援军》，讲述了抗战时期衡阳保卫战的经典战役，军民与外敌作战的故事，风风雨雨，英姿飒爽。他们这样做是为了保卫自己的家园。